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瓜牛哥，这里实实在在摸着去答应大家的视频来了啊！布鲁、罗索两兄弟一起出战对战连续获胜的暗耀欧布啊！经过前两期的视频，我们发现了暗耀欧布对于他们两个人来说啊，那是相当强。那么这一次数量配比直接非常夸张了啊，朋友们，大家看一下暗耀欧布。这边数量是不是明显少了很多？他只出动500名，而这一边的两兄弟呢，哇，依然密密麻麻。好的，这两兄弟出战的是谁？布鲁5000名，这边罗索一起跟他出战5000名，相当于他们两兄弟加一起有10000名。对战只有500名的暗耀欧布，大家觉得这种配比谁能赢呢？那还真不一定。觉得暗耀欧布能继续赢的，评论区预测打一波一。觉得罗布，哎，就称他们为罗布兄弟吧。觉得他们这10000名能获胜的，评论区敲一波2。话不多说，那么我们直接开战，走。哇，10000名对战500名，这个配比差别有一点大啊，朋友们，不知道在这种数量差距非常大的情况下，我们的暗耀欧布能不能顶住压力还来一个胜利呢？哇，大家看一下，哇，就这么一点暗耀欧布啊。再看一下这一边，哇，密密麻麻的布鲁罗索两兄弟啊，也是比较强的角色了啊，只不过暗耀欧布还是非常厉害的。哇，密密麻麻，密密麻麻，我感觉暗耀欧布还是招不住啊。这个配比，哇，这个数量配比还是有点夸张了啊，朋友们。哇，这500对10000，还是确实，这人海战术，这暗耀欧布被包围了呀，顶不住呀，朋友们，这数量还是太少了啊，完了。瓜牛哥解说还没解说完，这两兄弟就获胜了啊！这数量配比还是差别太大了一点啊！好吧，那么这一期不知道大家预测成功了没啊？布鲁、罗索两兄弟10000名获胜了啊！这个暗耀欧布数量还是太少了一点，那大家觉得500名最强的闪耀戴拿来对战10000名？布鲁罗索两兄弟最后能获胜吗？那么下一期视频我们就出动大家来预测一下。好的，支持瓜牛哥，帮瓜牛哥视频多点赞，下期视频我们再见，拜拜。